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手亮哥。进入2023年鲁东大学运动会刚刚落下了帷幕，今天给大伙介绍的是男子200米决赛的比赛。而今天给大伙介绍的主角就是现在年龄才只有21岁的乔真，可以说也是中国短跑打了深层新线。最终乔真标出了20秒76的成绩，破纪录夺冠。如今是现在，如果说起200米，想必很多人都会提到中国飞人谢震业，可以说谢震业也是国内该项目的领军人物。而这个乔真身高达到了1米89，比谢震业还高了60米，可以说这样的身高跑200米还是很有先天优势的。而当初的飞人博尔特也是凭借着巨人般的身高和绝对的天赋，创造了太多的不可能。虽然乔真现在还只是一位大三年级的选手，但是乔真早已多次征战全国赛场。乔真曾获得全国室内田径锦标赛男子200米亚军荣的，其实最为经典的一场比赛，那就是在第14届全运会男子四乘200米决赛中。那场比赛三中队的最大竞争对手就是由苏炳添领衔的广东队，结果乔真就是在最后一棒实现了逆转决赛，帮助三中队绝杀夺冠，并且打破了该项目的亚洲纪录，这也让乔真一战成名。其实就在前几周进行的全国田径大奖赛中，乔真就标出了20秒85的成绩，创造了自己职业生涯的新高，并且也成功达标了国家运动健将的标准。今天乔真处在第五跑道的位置，本场比赛乔真的最大竞争对手只有他自己。比赛的时候乔真起跑非常不错，处在领先的行列中，一开始乔真就展现出非常迅猛的状态。来到弯道后，乔真更是展现出他的圆圆弯道技术，一下子就将对手甩开了。当比赛进入最后100米转回直道较量的时候，乔真一马当先处在第一位。这个时候乔真已经甩开第二名7米远的距离了，但这个并没有结束。只见乔真开始展现他的超强或增加速能力，继续在风里冲刺，只见对手被他越甩越远。最终乔真甩开对手15米远，以20秒76的成绩无悬念夺冠。而这20秒76的成绩不仅再次刷新了乔真的个人PB，而且也成功打破了赛会纪录，并且再次达标了国家运动健将的标准。而距离国际运动健将20秒62的标准仅差了0.14秒，这也足以展现出他的实力和潜力。虽然在追逐梦想的过程中会遇到很多的阻碍和坎坷，但是要相信向着心中光的方向努力前行，必然会创造出更多的奇迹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，看见体育赛事有我大手相伴，我们下期再会。